颜六色的热气球缓缓升空，画面壮观。这里不是土耳其的卡帕多奇亚，而是台东鹿野高台的国际热气球节，时隔一年再度开放。缩时画面可以看到，很多民众起得大早，在草皮铺上地垫等待，为的就是要一睹20颗造型气球同时升空的美景。画面转到花莲，因为疫情停摆一年的芝卡轩水上乐园也重新开放，大小朋友都来玩水消暑，要赶走夏天的炎热。有游客一大早就换好妆，等待园区开放。台北下，台北走，没有这里好玩。今天天气又好，国中、高中还没放假。来到花莲，除了玩水，还能出海赏鲸豚。船一出港口，就看见成群海豚群游，同时跳出水面，溅起水花，身形优美。亲人的鲸鱼也在船边喷起水花，游客连忙拿出手机自拍打卡，非常开心。另外，暌违两年的宜兰童玩艺术节2号也在东山河清水公园再度登场。这次不止玩水，还结合高空特技等游乐设施，让游客都玩得相当尽兴。很爽，玩水很好玩。趁着疫情趋缓，暑假到来，民众抢着玩水出海，真的要趁机好好解放一下。记者潘正贤、刘启娇、林奕生、吴奕轩，台东花莲宜兰采访报道。我们要告诉大家，我们有优惠，我们中天的网友哦，这些东西都可以在我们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。现在有3种不同的好康组合，购买的时候呢，不要忘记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折扣代码可以给大家来输入，可以享有一些优惠好康。